蔡伟基。上一首歌有把握，可是毕竟这首歌太委屈是一个比较需要情绪然后很细腻的歌，所以如果又犯了紧张的毛病的话，后果就不堪设想。彩排时太过紧张而演唱失误连连，正式演出时洪雪峰能克服紧张吗？你曾经说要保护我，只给我温柔没挫折，可是现在你总是对我回避，不再为我有心事而着急。人说恋爱就像放风筝，如果太计较就有悔恨，只是你们都忘了告诉我，放纵的爱最后得到消息，不哭泣，因为我对情对爱全都不曾亏欠你，太委屈，还爱着你，你却把别人拥在怀里，不能再这样下去，穿过爱的暴风雨，宁愿清醒忍痛的放弃你，也不在爱的梦中委屈自己。谢谢洪雪峰的演唱，接下来童话演唱《走路去纽约》。童话再度挑战中文歌，他的演唱能获得评审肯定吗？